全球经济逐渐走出金融海啸，工作机会也逐渐增加。根据人力银行最新统计，今年九月工作机会比年初增加将近60000笔的工作机会。而在众多企业开始征才的好时机里，进入好公司有哪些标准？今天请到多位企业人资长来告诉你哦。问题就帮你抓问题，哎，这个感觉像景气确实是回春的啊。如果说你已经在家蛰伏很久了，要准备开始出来觅食，开始出来找工作，但是现在什么样的工作最夯？而且在未来这几年，哪一种工作可能最有前途呢？我们要跟大家聊聊。同时，我们请到真的是几位这个大企业的这些人资的负责人呢，来到现场，告诉我们他们选人的标准到底在哪里。好，介绍今天现场的来宾。首先介绍第一位是我们人力银行的公关经理方光伟，欢迎。方伟，大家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还有我们资深的媒体人啊，卢艳丽，欢迎艳丽。哎，庆荣好，大家好。好，同样也是资深的财经媒体人徐启智，欢迎。来，庆荣好，大家好。好，除了我们几位老朋友之外，就来介绍这几位，其实他们是不常上电视的，可是最近呢，因为得到了劳委会这个2009的人力创新奖，所以呢，他们要出来告诉大家说，到底他们这些得奖的公司里头有什么好的福利啦？要进这种知名的企业需要什么样的条件啦？投身仲介业有多少高薪及奖金可以享有？房屋仲介公司人资长兼总管理处总经理黄慧珠来告诉你。历史悠久阳明海运今天来征采喽，要具备哪些条件才可以进入呢？交由资深协理许世芳来解说喽。创意电子人资处处长陈基国今天来告诉大家黄金产业 IC 设计所需人才，理工科观众们仔细听喽。财团法人保险事业训练处对于业务人员有哪些培训课程呢？今天请训练处处长王少华来说明哦。这个光伟有没有真的觉得景气复苏的感觉？其实从我们这边观察是很明显的，其实从这个所谓人力需求来看的话，那相较于最低点大概是去年年底今年年初的话，那工作机会大概成长了将近40%，所以现在大概有243000笔左右的工作机会挂在104人力行网站上面。那年初的或去年金融风暴刚发生的时候，那时候大概在16-18万左右这样的一个水平，所以差很多，所以很少见就连续10个月成长，而且以往的整个征才的高峰啊，大概是在5-6月份，但是在今年看到的话，那到10月之前高峰都还没到达，所以可以看得出来，就是金融海啸的这样的一个景气的影响的因素似乎已经慢慢淡去了，所以人力需求也乘着这个随着景气的回温的话，也逐渐成长上来。其实这问海运最清楚，对不对？好，古年薪哦就卖耶，你这嘛就卖，不会扛阿仔哎，还准弄底害人在飘了哈。而且事实上，古年哦 BDI 指数跌得非常的糟糕，非常的惨，今年也这个涨蛮多的，所以相信阳明海运的业绩也非常好。就说今年的运费很明显有回春的一个现象，去年好像海运都快倒了，今年马上就翻了。对，那我想讲一个故事，就是说最近这个月发生的一个真实的故事，大概一个月之前，他打电话给我说，哎，艳丽，我跳槽了。那我就问他说，你从哪里跳到哪里去？其实他原来是在一家半导体公司，其实那家公司也是上市公司，然后也蛮大一间的，实在不好意思说是哪一间。那他觉得呢，那一间公司虽然股价看起来好像也稍微可以，但是他认为就是半导体产业其实面临一个比较成熟发展的一个阶段，所以他觉得这个时候跳槽到所谓的一个太阳能的产业反而是他一个比较好的选择，特别是太阳能产业是世界各国现在都在发展的一个趋势的产业，那他非常希望他进的这家公司股价未来是所谓的下一个茂迪，所以他非常的开心，他转到了一个明星产业。不过说就 overall 来看景气的话，有一个指标了，跟海运其实有雷同之处，就是我有一个朋友他是飞那个飞机，他是就是机长、哦，那他们是飞空就货运的，就是他是那个不是载人，他是载货的。听说啊，去年的时候都休那个很长的假，都没有飞机可以飞，他们的飞机都飞到沙漠里面，用沙把它淹起来盖起来，因为如果你放在外面啊，风吹雨打或者是氧化就会飞机会坏，对，所以那个飞机不飞的时候都飞到沙漠里面用沙把它盖起来。今年所有飞机都出动还不够，然后他们所有的飞行员啊，就是比如说你台湾飞美国，从飞机落地到下一次起飞只有8个小时，就是它中间只能休息8个小时，所以你想想看，它还要到旅馆，还要洗澡，还要干嘛干嘛干嘛，然后呢，
可能睡不到五个小时又要再飞，就到这样的程度哦。就是说景气有在复苏，只是说你这一轮一定要选对行业。对，我个人认为啦，平面媒体的状况是比较辛苦一点。那在座的这四家公司真的非常棒，其中一家公司又是我非常非常这个仰慕又很想进入的公司，就是创意电子。事实上，在它还没有挂牌上市之前，我曾经在位上是想要买创意电子，因为它有一个非常棒的富爸爸公司，就是台积电。真的，我买来买去，问来问去，我问了一堆盘商，没有人要卖给我，因为大家都洗手，大家觉得这家公司太棒，挂牌之后股价一定会涨翻天。真的、啊，因为我告诉你，那时候我也想买，也没买到，就真的吗？我做了一个决定，我自己加入创意电子，聪明的办法。你们是做 IC 设计。然后你们是做保险，保险是万年行业啦，对不对？就算这个世界毁灭了，我们还有保险，对不对？信义房屋这个经济景气也好，房地产就是好啊。对，我们其实就算在金融危机的时候，我们有点下来，但是很快的我们就恢复元气。而且我们在金融海啸的时候，我们是标榜绝不裁员，我们是爱心企业。那同时呢，是在那个时候反而大幅加码去投资人才，然后而且在那个时候也办尾牙，然后员工出国去巴厘岛玩，所以其实在那个时候反而是员工是大大的激励。所以没有传统产业，只有你是传统的做法或者新的做法。对，因为没有传统产业，只有夕阳的公司。对，因为我们不断的创新。像阳明海运也存在多久了？好老的公司啊。我们是前身从招商局算起已经100多年。招商局啊，100多年。所以历经这个不同的朝代到现在，因为这个政府拨迁南海到台湾，然后后来我们改名阳明海运。你们可以跟中华民国一起庆祝百年。比中华民国还长。还长。还是清朝李鸿章那时候写奏章，然后才开始成立的。就是不管你电子网商业如何发达，东西还是要运的，有是这个意思。这个泡沫，你要说 dotcom 有泡沫，我们这个绝对没有泡沫的。对，我说这是怕裁员的最好选择，因为你活不到100多岁，对，命还久。真的啊，那保险呢？你们是其实因为保险呢，它是社会这个安全体系里面很重要的一环啊。那尤其是在现在社会已经迈向一个高龄化跟少子化的一个趋势底下，其实保险是可以弥补未来就是国人在退休保障缺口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机制，所以保险是很有发展的。对啊，其实你看海运已经存在100多年，对，保险也很久了。没错，对，卖房子那是自古以来就有的。对，所以我们可以从以前人家都是当员外的那个时候就开始卖房子。你看，像黄小姐在本来是在最尖端的公司工作，在 IBM 工作，连她都愿意去这个哈，去那边当重新发展。那时候跳槽是很大的新闻，大家觉得啊，台湾的本土的这种房屋中介公司竟然可以从 IBM 来挖角。这是以前无法想象的事情。比方说，其实很多行业真的做得很好，台湾很多本土公司其实越做越好。大家不要想说我假逃楼一顶爱去外商，其实在本土公司也有发展的空间。哦，所以你原来在 IBM？ 对，我在 IBM 做事业群的总经理，然后也做过亚太区的这个行销总监。但是新房屋却很吸引我，我就过来了。那可是你不是卖房子哦，他是负责管理啦，管理跟人，我负责让大家更会卖房子，服务客户更好。在品质方面，所以其实我们看到这些得奖的企业，我们并不是一定说哦，我一定要会开船，或者是我会 IC 设计，或者是我会做这个保险这个经纪人，或者是我要会卖房子，从中介员开始做起，不一定，对不对？对，不一定，就是海纳百川。对，那可以帮我找个工作吗？突然很羡慕，你知道吗？你来会使我们的股价涨一倍，那应该是没有机会啦。